不管怎么样，不管是当选人是你喜欢或者不喜欢的话，那我相信民主的价值非常的可贵可贵。刚才我回家投票的时候，那个老人家一直跟我比一种手势，我都看不懂，怎么一直比这样？有摄影机，你不能这样，会被抓。那个老师，那个等下要消掉。对啊，违反请爸爸，好吧？好，说到民主，对我们台湾，今天刚刚结束有史以来最大的选举，那可是呢，我们香港在对岸嘛，我没有去过，我出国就去过澎湖，不错啊，澎湖是吧？那边去那边感觉非常的那个熟悉，因为他们都跟我们讲同一种语言。对，澎湖吗？对，澎湖。哦，澎湖的特产是外婆这样。好冷哦，没关系啊，今天不适合发威。本来就不是讲笑话建厂，没有，那地主队今天有跟我们太久没有对话了，没有梗。然后呢，对岸呢正在战中活动，他们选了两首歌作为他们的主题曲，一方面呢，我在这边声援他们，带来这首主曲，失恋专线联盟，这首歌叫《光辉岁月》。
还是飘过，怀着冷寒流的什么飘影波，风雨泪这个梦里翻白千种，天空海阔你我何为别，多少次对着冷冷雨嘲笑，从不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，一刹那风化又有受伤的感觉，把翅膀过一边他心里我原来我只一生不结伴中爱自由，又会怕有一天会跌倒，我突然忘记怎么弹。